好，我们来看接下来持续关注国际的局势来看是这个最新有一段画面曝光，说是这个解放军他们曝光的一段在台海上空，当时是驱离外军这样子的画面看到我们这个目前就是他们这一段画面显示说有一个解放军的航空飞行员，他不断的你看听到他的声音，他是用在无线电警告说这架飞机已经侵入了领空，要求立刻离开。好，那双方就这样子对峙了将近1个小时，甚至一度距离近到只有500米左右那这个航空兵他也说是这个直升机一度先钻到云雾，然后又折回来，还突然朝他飞过来，这是一个挑衅的动作。那你看得出来整个区域的局势紧张。好，所以我们就来看到接下来在这个岛链的防御网的部分是不是也有可能被破呢？而且是由民间的力量吗？因为在日本的濑户内海发现到这环岛1圈4公里其实常住的人口只有剩下7个人，可是最近却有一个中国的买家悄悄的买了岛上部分的土地，而且这些土地和美军基地其实相距都还蛮近的。那尤其这里是美日安保的这个战略关键节点，当然引发了很多的战略联想。那另外是还有华友也说，中国现在正透过商业投资的方式，在帛琉附近很多的美军战略设施旁边取得了这个关键的土地租赁权，包含像是港口机场雷达站等等的。那例如还说这里能够俯瞰马拉卡尔港在山丘上有一个中资的饭店正在拔地而起。那这代表什么呢？未来他在这个饭店里头，就是不是能够看到美军的一些讯息呢？好，那当然现在还有南韩政府有高官就透露说是不是有可能驻韩美军的职能和定位有可能会被调整。他甚至还提到说这样的举动是非常罕见的。有观点就认为说这是美国政府正在牵制中国作为一个目标，所以寻求韩美同盟要更加现代化的情况之下，美方确实有可能会考虑扩大驻韩美军的活动范围。另外是我们看到日本也说在8月7号要首度部署这个美制的 F-35B 逆踪战机而且首批4架已经是进驻到了九州南部的基地了。那美国的军力现在是不是也很担心因为现在有最新一个画面是说 F-35的战机竟然在加州的中部这是在一个海军的航空站附近，你看到这个浓浓的黑烟全部都飘散在天空因为它是在坠毁了。那当时这一架美军的飞机其实也是有出现一些状况之后不止这一架，今年1月份也有 F-35的这个战机是在阿拉斯加训练任务的时候同样坠毁。那6月份英国海军的 F-35也是有一度故障的状况，所以工程师也直言这个第5代战机好像出现了一些情况，那可能这是要常常受到一些批评等等还包含它后续的这个高额的维护成本等等。好，那所以目前就说在夏威夷另外还有P-8A 的对不起，这个飞机也是同样有出现一些状况。那北斗圈是不是伊朗这边就说他们在透过要开始 GPS 要迁移到北斗。好，请教赖老师。我们看到 F-35美国的空军前司令曾经这么形容他们对 F-35的评估他们认为说 F-35就好像一坨屎一样大便的意思就是说这代表美国的空军他们对 F-35的评价并不好。那但是他们很无奈，因为没有其他的替代品了。为什么？因为这是5代机嘛。那5代机他们的 F-22因为设计错误，所以他们的生产线已经关了。那也就是说，原来生产制造的这100-200架，那每掉一架就少一架，他们不会再增加了。那剩下的就是 F-35。那剩下的 F-35怎么办呢？因为他们目前出现的情况是，第一个出事率高因为 F-35已经摘了好几架，问世到现在没几年，掉了这么多，这就不正常。这第一个。第二个，它的维修很困难也就是说维修很复杂，需要的时间很长。第三个就是它本身的造价昂贵，维修昂贵，维修时间长，这个都不符合这个空军在空战中他们所建构的这个武力。最后一个是什么？它的本身的堪用率，也就是出勤率
偏低。换言之，也就是说，大量的这 F-35战机都是处在于维修待修的一个状态。那他们看到过去的 F-18或者 F-15战机，它的出勤率，也就是说，我有100架的战机，我要出动任务，我的这个基地我可以出动这个80架的战机，可是 F-35却可能只有50架的战机，这个出勤率实在太低了。这个对于他们空军来讲，等于是我有50架的空军不能用，我也明明有100架的战机，但是我有50架不能用，我只能用50架。可是数字上我是有100架战机，这个对他们空军来讲是很不划算的。那最近的调飞机的速度频率又更高，我相信他们在训练这个部分，还有就飞机使用到一个程度以后，它的故障率越来越高。我觉得这个对于美国的空军来讲都很头痛，但是目前来讲无解，没有方法。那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就是美国的飞行员，我们这次看到的这个是直升机。这个直升机是舰载直升机，所以很有可能应该判断应该是美国的这个舰载直升机靠近了，而且看起来它不是侦察机，也不是反潜机，看起来它应该是属于这个攻击机因为有点像 Apache 的这种作战的这种攻击的方式那它在试探测试中国对于领海领空它本身的防御能力，还有解放军的作战能力，所以飞得很低，飞得很近，一下子高，一下子低，一下子贴近海面，一下子飞到云层，然后往这个领海的方向来移动。那解放军这边所公布出来的数据已经穿透了领海到了5公里左右。那对于解放军来讲，当然把你驱离走。很明显的，这应该是在南海这个部分，而不是在东海，不是在台湾海峡。在南海的可能性比较高，因为解放军没有公布具体的这个位置，但是看起来像是在南海。好，那两军较量，那对于解放军来讲，那当然这是一门功课嘛，就是要把你驱离走。所以彼此之间对峙了1个多小时以后，那最后他不知倒地，也就是他被解放军赶走了。那解放军把这个画面公布，其实就是告诉这个全世界，也告诉两岸，甚至告诉大陆的民众，就是解放军基本上来讲，他的练兵其实就是针对美国在练兵的。对，这意味非常明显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闻大白话，舰长怎么看这个 F-35战机现在备受质疑？F-35其实是一架很不错的战机不过呢，你要有相关的配套，你不是说我买 F-35就好棒棒，不是这个样子。因为我们从印巴的这个冲突，我们就看到现在体系化建军的重要性那另外呢，我们讲到说日本将它的 F-35B部署到了新田园基地那新田园基地在哪呢？那我们仔细的看，在这个位置，它其实我们来看它这个西南诸岛从这里到奄美，我帮大家量了432公里，到冲绳728公里，那到离台湾最近的与那国岛呢，其实有1174公里。不过我们大家看这个，我们要想到一件事F-35B 它实际上它的航程其实也就是1670公里。你说可以可以到达与那国岛你是不准备叫它回去了吗？所以我们讲到这个所谓的作战半径对半坎，也就是835公里，那它到底部署在这个新田园基地是为了什么？不为别的，就为了冲绳835公里，正好还可以接敌那也就是说我奉劝这一些黑熊或者是青鸟，不要傻傻的说，哎呀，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所以日本大哥哥要来帮助我们了。你想太多了，日本是维持自己的安全，跟台湾一点关系都没有。至于我们看到这个美国海军的这个勒莫尔航空站这个就是它的航空站，你看它的航空站有多大。那其实坠机的这架是 F-35C 它不是 B 也不是 A 那我们讲到这一些其实我们就回头看 F-35的真正的问题在哪里。
其实它并不是以它的气动力来讲很多的军迷啊称它叫做肥伞啊，因为它就像小舰长一样胖胖的。那其实在空中啊，那进行像 Top Gun 你所看到的那种狗斗啊，这样飞来飞去，其实不太适合。那但是呢，也不是不行，只是如果相较那个大黄蜂来讲的话，它不适合。所以我们这样讲啊，每一种战机的研发都有它的一个作战需求的前提。那以 F-35来讲，它其实需要的是中程僚机，不过美国的中程僚机没有到位，所以才会有今天的这种困境。更多讨论马上回来。好，欢迎回来。我们来看伊朗现在传出要用北斗系统吗？永平姐。是，其实呢，我们看到这个现在中美因为刚才谈的那个关税的那个格局之后呢，其实虽然中美在关税贸易战还没有真的定案，可是它其他的各种竞争通通都开始了。我们这一段谈到的很多呢，也是武器上的竞争，尤其是呢，中国大陆一直展现它的制造实力、军事实力，它往上升的情况呢，那美国原来绝对这个优势的一些武器、军事实力呢，其实它跟这个中国大陆确实是有这个下降跟上升的这样的一个趋势。我们来看呢，现在这个关税终于是开讲了。我们大家看到呢，今天呢公布的是台湾关税有20%，那随即呢赖清德就出来说这是一个暂时性的。他说呢，美国的这个232调查马上呢还会明朗那大家看看是不是真的这么乐观？不过现在就被问到说，到底这个20%，重点是我们守住哪些没有换的，那哪些是换出去的呢？全民都应该知道吧？结果呢，现在赖清德的说法是什么？他说呢，政府一定会保障大家的利益啊，等等的，这有4项原则，但是投资金额还在谈判当中，这是一个保密协定，所以要请大家多多的谅解可是呢，有很多的不同的来源都有提到说，台湾呢很有可能获得比较好一点点的对等关税呢，交换条件包含的像是对美国开放农产品，那有美猪美牛，先撇开可能会造成一些农民上他们的生活会造成非常大的冲击之外，还有就是食安上的疑虑。另外是汽车市场也会还承诺说要投资3300到4500亿美元。那现在众说纷纭啦，有些人说4000啊，有些人说5000啊。好，那刚刚呢还有来宾说6000的，不管，但是呢这个投资势必是要增加的。另外还包含之前你看台积电已经去美国投资了1650亿美元，以及呢是潘孟安呢承诺的这个100亿美元的阿拉斯加天然气很多人就说了，这个是代表什么？台湾会不会真的要被掏空啦？因为如果按照现在广传的4000亿的投资，光这一点来看的话，这已经是什么？不只是台积电到美国的扩大投资2.4倍，甚至在去年台湾一整年的 GDP 都只有7955亿美元，等于说你超过50%的钱，甚至是政府一年总预算的4倍多，连外汇存底都要没了。那代表台湾人的钱呢，我们现在拿出来的都要 all in 在美国了吗？那当然现在也说呢，这个美台关税换得20%是什么？谈判过程当中对稻米的配额是我们寸步不让的结果啦。结果呢，这一篇后来好像就不见了，现在已经找不到这一篇文章了。那当然，川普呢，我们就谈判要知己知彼嘛，是不是他也其实有点欺善怕恶呢？来看到川普呢，他之前在接受访问的时候呢，他吹嘘说呢，对于这个大规模的关税非常顺利而且呢也有很多的具吸引力的提议来。结果呢，你看看是什么？川普呢一开始不是公布巴西有50%的关税吗？那最新呢，他突然变成了10%了。那我们就想到之前巴西总统鲁拉他也非常强硬他说我根本就不怕会得罪川普甚至巴西呢绝对不会用小国面对大国的这个方式来进行谈判我们是一个有主权的国家用这样的身份来进行协商是不是看到友好国呢态度变软了，川普反而会怎样？加印关税。你看像是加拿大他就说我不满加拿大报复的措施，所以呢我要跟你苛征
35%的关税哦。那甚至呢，川普还说要求加拿大你要支付我更多的费用哦，才能够达成贸易的休战哦。那当然就说加拿大，你看你之前呢还配合中国大陆帮美国逮捕了孟晚舟。好，那当然印度现在也被指了，所以看印度可能要面临是什么25%的关税耶，那还威胁说呢要就这个印俄的能源交易额外惩罚。结果呢，在川普的这个关税冲击之下，印度怎么办呢？印度现在就说呢，我们有告知美国不会购买他们的 F-35的这个战斗机哦。那有印度人现在还说呢，开始羡慕中国了，因为说呢应该要直接来回击霸凌哦，就是我们不能让人家好像挑软的柿子来吃的感觉哦。那有些国家呢，则认为说呢自己是一个高明棋手，就是最后发现什么，自己为美国两肋插刀的结果，就是先被插上2刀。那印度呢，配合美国抗中。然后甚至呢搞这个什么友岸外包啊，结果呢跟美国关系绑得更紧之下反而你没有更多的谈判筹码哦。好，那你看贝森特甚至还再踩一脚，他说呢美中呢已经准备达成的协议啊，印度呢是一个令人失望的协议，甚至直言说印度就不是一个好的行动者啊，因为他们这个行动啊一直都实在是太慢了。好，先请教永平姐怎么看啊？现在呢这个川普这个关税20%但是呢，现在赖清德说没关系啦，我们只是暂缓的关税。第一个20%呢，当然出乎大家原来的心理预期，因为大家总是期待说，再怎么讲呢，台湾能不能跟日韩一样都在15%？虽然15%呢，因为我们之前台币升值的实在是狂升已经造成了我们这个出口业者非常严重的压力。其实15%都已经很难因应了，就没有想到呢，我们比日韩更坏，我们20%。可是20%第一时间我们就看到，包含赖清德本人，还有所有的这个民进党的相关人士、官员等等出来完全打预防针，就说没有，这只是暂时的，我们还要谈。可是事实上呢，后面的都很严重。第一个，你这个还只是它的对等关税，对，后面可是我们台湾60%、70%的比例出口的占比都是232这个国安条款特别是我们台湾最关注的就是半导体的上下游产业跟 AI 相关的各种这个ICT 的产品，所以在这种状态底下呢，第一个，他这个还要做调查，还要2-3周才揭晓。你想想看，大家那个忐忑的心情。第二个，现在又在传出说，如果希望降5%，降到15%，就是由20降15%，传出的这个条件，日本的经济体是我们台湾的5倍。结果呢，日本投资美国5500亿要台湾美金，大家不要把它想成台币，台币4000亿，我跟你讲，根本大家不会有话讲，4000亿美金就是台币要乘以30的这个钱，就是今天我们在这里讲的，如果我们要换得它在关税下再对我们这个一点点对放松一点呢，我们的全年度的 GDP， 全年度 GDP 是什么意思？就我们所有的人拼了努力，全年呢赚的所有的努力的成果的1半就要送去给美国，然后以及呢，我们现在政府总预算赖清德今年呢编了一大堆的钱，然后还要给美国很高额的军费。这样的4000亿美金呢，是我们的年度总预算的4.2倍，就是等于我们4年的国家不吃不喝钱全部给美国，大家能忍受吗？这样台湾吞得下来吗？我再讲一次，我们如果经济体跟日本差不多，那我们起码日本说5500亿美金，我们4000亿美金，大家还能接受。我们比日本小这么多，然后呢，对台湾，那台湾现在大家一定会检讨的，就是说，那你赖清德这么长时间以来，你对美国的跪舔，你被他抛的媚眼，我们的官员呢很不适当的跑到在这个美国说，我们一定要帮助你，让美国伟大。然后我们之前台积电
还没有关税1650就1650亿美金的投资，还加上那个阿拉斯加的那个天然气，通通都没有人去。我们台湾第一个说我去，那你搞了半天，结果我们得到什么？那我们为什么一开始不学习日本？你不是整天都说日本是我们最好的兄弟吗？那你一开始跟着日本走啊，跟着日本走，谈判强硬一点。日本没有放的就不放，日本怎么样的就怎么样，你起码也可以维持一个我觉得对我们比较合理的状况嘛。那现在这个情况怎么办？20大家肯定是几个产业下不来，我们自己经济部讲的工具机、模具、塑胶制品、电子材料这几个产业大概完蛋。那他们聘用的工厂多少人？之前苦苦的跟留台湾，你怎么面对这些业者？对，这是不是整体整个从一开始谈判就有一些失策呢？赖老师，我们的谈判没有策略，而且呢是乱得一塌糊涂，而且把自己唯一的筹码直接先自己自断生路，这个是很糟糕的事。本来台湾是最可以用台积电作为谈判的一个筹码。怎么说用台积电作为谈判的筹码？因为美国的这些军工武器，尤其是像 F-35战机，还有美国的高科技的产品，都需要台积电的晶片。那本来台湾民进党你可以仿照美国定一个国家安全法，说影响到国家安全的机器、设备、人员、技术、产品，那么基于国家安全的理由，不能够要经过审批才能够移出去。那么这些人才跟机器设备是绝对不能够外移的。你可以仿照美国，美国很难跟你说不可以这样做。但是问题就在于我们没有，我们非但没有，我们还把台积电连夜日夜不停的加工，把它送到美国去，1座、2座、7座都要送过去，甚至研究院都要送过去。那你等于是你完全没有筹码了。当你所有的筹码都掌握在美国人手中的时候，那对于美国人来讲，现在对台湾就是予取予求了。现在我们看到了这个结果就是川普的另外一个谈判的筹码、谈判的战略。这个谈判的战略已经让川普站在绝对有利的地位上了。坦白说，我们的台湾的厂商们，我们台湾的民众你们要了解，我们未来的这个礼拜的谈判我们会节节败退，而且会退得更惨。为什么会这样的预告川普的关税的实施，它分为好几种方式。第一个就是有的是从今天开始实施，像加拿大、印度等；有的是8月7号之后实施；有的是90天后实施，就3个月后，像墨西哥就是90天后再实施。所以实施的日期有8月1号的，有8月7号的，有90天后的。那跟中国大陆因为还在谈，所以也不知道实施的日期是8月12还是更往后延这个都还不知道。但是台湾的日期是8月7号实施，而他已经告诉你还可以谈，但是是20%的关税。那也就是说，你如果在8月7号之前没有跟他谈定的话，那就是20%的关税了。再强调，甚至还可能再加关税都不一定。在这样的一个情形下，那我们就问你这6天里面，美国开口的东西，你要不要答应？开口什么？目前来讲传出来的，第一个就是你对于美国的投资要更多了，那也就是不是1000亿、2000亿，所以才会外传4000亿美元的投资额，外带美国的农产品，也就是说你台湾要对于美国的农产品要全面开放市场，那也就是美国的牛肉、猪肉、玉米、大豆甚至大米都要能够进台湾来。第三个就是美国的汽车，不但是关税的问题，货物税的25%都要拿掉。那这样的话，美国的福特、通用就很容易进入台湾的市场了，因为台湾的市场对于美国的汽车、对其他国家汽车，它不只是关税，它还有货物税25%。一旦货物税拿掉以后，那当然它的竞争力就强大了。在台湾，可能一辆特斯拉少了50万的价格就可以买到，它就有竞争力了。所以它会
跟你要求，甚至要求台积电的所有的先进制程的技术要转移到英特尔上面。那在这样的情形下，台积电慢慢的它的技术就会被掏空。我觉得美国现在他要谈的东西好多，请问一下，你赖清德现在要把台湾的利益让到什么程度？对，就是我们还有什么样的筹码呢？来，中央社官方通讯社啊，在昨天7月31号的中午1点06分，他发了一则新闻，那很多的媒体通通都有转发，叫做完成技术性磋商之后，也就是有关于美台之间的关税的部分，他说研议联合声明啊，联合声明呢，我个人是没看到了，我不知道联合声明到底在哪里啊，反正就是想要好像跟美国站在一起。其实以前说台美关系啊，叫做坚若磐石啊，现在看来啊，真的那个石头啊，应该是浮石啊，一捏就烂了。那另外啊，其实我们讲到说，刚刚赖老师讲说，我们的谈判是没有策略啊，我必须跟赖老师报告啊，他是有策略的，他的策略就叫做跪田而已，也就是你美国要什么我就给什么。现在啊，那个赖清德总统又说啊，20%只是啊暂时性的税率安抚大家啊，后续达成协议渴望再降等等，这个协议开始害怕了。也就是你到底还要谈出多少丧权辱国的勒索？也就是川普要什么你就给什么。我们讲说，现在我们台湾的税率啊是20%，20%的严重性在哪里？20%的严重性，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台湾落在这个区间20%，我们看看我们的竞争对手。那当然，我们跟日本可能不能比，可是南韩的确是竞争对手，那也就是它只有15%啊，那也就变成我们的厂商必须要有更努力。赚到5%才能够跟韩国厂商竞争而已啊。那所以说，现在问题就在这里，而且其实大家不要做梦了，也就是美国最多它会拟具一个框架协议，但是它不会拟具一字一字的那个详细的那个协议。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日本跟韩国都出现这个问题，也就是其实我们刚刚讲到的无论是日本的5500亿啊，或者是欧盟的6000亿啊，或者是韩国的3500亿，对，那都是美金啊。那这一些投资案呢，其实非常模糊啊。美国的说法跟我们刚刚讲到的欧盟、日本跟韩国的说法完全不同啊。对于美国来讲呢，其实他认为啊，那个都是叫做签约奖金，赚来的钱90%要提供给美国。可是日本跟韩国跟欧盟可不是这么认为的，他们有的认为啊，就是以韩国来讲，他是要再投资，继续投资的，也就是那个饼会越做越大。那日本呢，他认为说这个可以作为贷款以及贷款担保，所以呢，美国不会跟我们签订任何的保证条约的，然后不要再欺骗国内的民众了。NCC 你怎么没开罚呢？欢迎您持续锁定新闻大白话，我是今天的节目主持人李作恒，来欢迎这一节参与我们讨论来宾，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赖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时事评论员李永平，大家好。前海军舰长吕礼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们来看呢，这个726大罢免大失败之后呢，我们看到曹兴诚似乎呢也没办法再忍下去，他除了说爆料说这是民进党叫他做的之外呢，他说啊，他现在呢还要邀这个退役飞官哦，这个英霸来阻挡，那要求呢邀请他们一起来加入，可以彰显政治影响力哦。更说呢，我们要建立自己的国家，叫做呢天理志工团，要组建台湾国。好，那社群平台呢，现在呢甚至还在广传一件事情呢，说什么726啊，台湾罢免投票过了之后呢，白宫哦在社群平台发
发文分享了已故总统老罗斯福的名言哦，就是要来借此安慰台湾哦，是真的吗？结果呢，事实查核中心呢证实这个并不是真的哦。他说白宫实际发文时间是美东时间的7月25号晚间哦，也就是说呢，比台湾的罢免投票啊往前。可是你看到啊，即便现在呢这个看起来罢免失败之后呢，民进党定调823持续前进，那青鸟呢现在是不是也开始到处的又再开始乱飞了呢？好，我们来看有民众呢竟然说，因为他投的是不同意票哦，结果呢他就频频的打给国民党立委的服务处说要发给我普发4万元啊，还呛说你选前说投不同意就可以拿1万2，是在骗票吗？还呼吁大家赶快打爆这些立委办公室的电话哦。结果呢就被苏一峰说，你看怎么会有这种人呢？你骚扰别人，结果竟然还得意洋洋的 po 上网哦。那竟然呢这件事情还被民进党的自己的不分区立委大喇的说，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一个操作。你看王义川呢，他就说台中普发4万我告诉你我们就是有一个假议题操作的4部曲。那还说呢，其中有梗图就是说什么90岁的阿公啊，从台南骑电动车到台中，结果领不到钱，警察安抚。哇，这个一讲出来，大家听到这是明明是假消息啊，可是现场大家都很开心哦。那台中的在地议员就说，这叫什么？王义川呢，就是唯恐天下不乱因为很多的长者可能就会因此遭到误导了。另外是你看桃园有6个国民党的立委也是罢免失败了嘛，结果呢，你看在8月1号这个原住民日就说呢，桃园只要你穿原住民服装就可以免费搭的桃园捷运网红呢竟然就说这叫什么？这是市府带头假友善真歧视，真的是如此吗？但我们看看去年的时候，高雄捷运呢也同样是办过而且陈其迈自己也穿上了原住民的服装来宣传那现在这个823呢，现在定调说还要持续进行可是其实很多是不同声音，包含童子贤，他也说我们大家应该要关注关税问题确实关税问题非常重要。那我们的财经内阁人呢，尤其是郭志辉大家现在就说郭志辉很可能接下来马上改组就要他了啦。那卓荣泰呢也被点名说有可能是被改组的一个对象，他可能接下来也要下台走人了。所以接下来谁来接呢？像黄伟汉就点名了，他说第一个郑丽君有理由，因为呢他是台湾的代表团去美国磋商。第二个可能是潘孟安和赖清德有深厚交情。第三个就是林佳龙，因为林佳龙有公开表态支持赖卓体制但也有呢这个财经名嘴谢金河当众喊话沈荣金，说应该要让沈荣金出任行政院长。那沈荣金是谁？沈荣金就是蔡英文任内第一个以基层公务员升任的一个经济部长那时候呢，你看蔡英文曾经大赞他，但不管是谁啦，现在就是摆在眼前，郭志辉就还在这个经济部长的位置可是我们盘点一下，他到底为什么后台这么硬呢？因为呢，他过去争议的舆论真的很多，包含最近的，你看他说呢，这台湾关税是有把握，是优于日韩的，甚至就连去看灾也被拍到像这样画面就手叉腰，然后站远远的，好像事不关己一样，这么多的争议但是呢，还不用下台，到底是赖清德多信任他呢？好，我们先请教永明姐怎么看说现在这个曹兴诚跟青鸟是不是接下来要大报复？第一个，我觉得曹兴诚跟民进党翻脸的模式很多人拿来跟那个马斯克和川普翻脸的模式蛮类似的其实就是一种企业家创办人有钱人的心情，就是说我有钱，我任性，有钱就是任性，对，就他也是有这样一个特质那这个我有钱我任性呢，不仅现在呢，他辜负了他这个大罢免时期号召出来这么多志工，823还没有到，他就拍拍屁股说我不玩了。然后呢，之后呢又痛骂民进党说你们这样子那样子，每天就在有他的新的说法。那第三个呢，他虽然没有要阻挡。但是呢，他确实要组一个所谓的政团，只是他这个天理志工团我觉得这个名字一出来很多人已经在骂他们邪教，我觉得这个邪教味道会不会又太重了一点？好，但是我觉得他这个论述里面呢，有一个非常糟糕的地方，就是说他污蔑了民众党。他说他反对阻挡，他说因为呢这样容易像民众党被淘汰。
拜托，人家民众党满血复活了，你不知道吗？今天高高兴兴的在庆祝6周年，你不知道吗？就说就是因为你们会大罢免，那么大失败呢？这里头除了你犯的种种错误以外，也跟他们太看不起小草们有关。我觉得台湾的政治就是这样，你不要想整天想压制别人、羞辱别人、栽赃别人啊。想要用假的事情来玩弄一般人对真实的状况认知，可是你看看接下来的青鸟们的做法，他有没有反省啊？没有反省啊，继续搞那个什么白宫又来安慰我们的这种假新闻啊！你这个一被人家揭穿，你是不是又再次被打脸？然后呢，又要伪装成说啊，我也是投不同意票的啊，可是你们要赶快发钱给我，发钱给我。谁不知道发钱的是行政院呢？行政院没有提，昨天期限到了，没有提复议案，那你现在是不是应该逼着那个行政院赶快去处理？所以他们一再的用很多这种方法，然后呢，继续的维持严重的双重标准，就是陈其迈可以做的事情，张善政在桃园就不能做。可是啊，你这种事情做多了，因为呢，这次726的投票给民众呢。特别是沉默的理性民众一个很重要的底气，就是说，原来我们是占多数的。对。那既然大家已经知道说，我们虽然没有大声出来叫嚣讲话，可是我们会站在多数的时候，大家就会自然的形成一种力量。所以这些人呢，要继续用双重标准，继续用欺骗的，继续用假新闻来粉饰太平，来自我脸上贴金，这些招数都会没有用。那我比较严肃的想讲一下阁揆的问题。好，当然会不会换阁揆，也就是说那个内阁是大幅改组还是小幅改组呢？我觉得在823前不会明朗。对因为他还有823的情势要面对，尤其是今天才刚刚公布的关税的问题呢，他们要面对。那黄伟汉讲的几个人选呢，都是政治性的考虑。可是我认为郑丽君的可能性本来是最高的，可是因为这次的关税谈的结果并不好，所以这个时候你如果把郑丽君弄上来接阁揆呢，那么就会被民众认为说你又要跟民意对抗。那现在的赖清德经不起，因为在美丽岛电子报呢，它的整个满意度跟不满意度呢彻底拉开，不满意度大跌10%以上。那在这个时候，谢金河为什么会提出沈荣金？因为沈荣金这个人选呢，他会认为说，是不是蓝营比较容易接受？因为他们在马英九时代，他一路从经济部做起来，做到政务次长，经济部的政务次长。后来蔡英文呢，跟沈荣金交情不错，把他作为经济部长跟行政院副院长。那沈荣金呢，我并不认为说这个反对阵营这个国民党或者是民众党会对他那个反应特别好。可是起码沈荣金呢，相较而言比较能接受，他是一个好好先生。认识他的人很多他看到人就像他现在影像讲的，他都是笑眯眯的。那你要期待他呢有一个魄力，说我们能源政策不对，我们要改，那是错误期待。他已经投绿了，他就绝对不敢跟绿的主流意识形态对抗。但是呢，把沈荣金这种，第一个他不像卓荣泰动不动睁着一个眼睛瞪得好大，然后呢跟国民党跟民众党的立委吵架。沈荣金不是这种人那第二个呢，沈荣金如果在这个时候出来阻隔呢，可能会被外界总是从他的背景会认为说，好了，这个赖清德政府呢，终于知道现在我们面对问题最严重的是经济问题，起码他对经济部经济界、产业界有所交代，因为他还做过了现在要面临最严重挑战的
各个产业的时候的工业局局长，所以这些部分呢，我个人也认为，民进党在很多不是很理想的牌里面呢，可能沈荣基勉强算是一张经济牌。那至于这个郭智慧，我也不晓得他背景为什么那么硬，我觉得他总是在这波改组，他一定会走掉的。好，但是呢，我们就说，这未来青鸟出征的状况会变成天理团出征的，赖老师。不会啦，因为这个大罢免大失败，我们看得很清楚，这个罢免团啊烟消云散了，他们走不下去了啊，因为之后还要罢免谁？823之后，他们就没有存在的必要性了，他们就马上的就烟消云散了。难道你要罢免民进党的吗？还是要罢免现在的国民党的县市首长呢？不可能的事情了嘛。所以这些罢免团因为罢免而组织的这个罢免志工团，他们一定会烟消云散。这个曹兴诚未来要讲话的空间啊也会越来越小，但是民众党还在。民众党这次成功的把小草都叫回来了，因为在这一次的大罢免中，如果单独的只靠国民党的力量不容易赢，但是这次会赢得这么漂亮，是国民党跟民众党充分的合作。而民众党成功的把他的支持者激发出来，这代表民众党比过去更加的壮大了。所以曹兴诚的判断是错误的，民众党是更加的壮大，也因为你的罢免案的大失败，所以也给他们一个舞台，他们出来了。那为什么呢？因为青鸟本身的恶行恶状，在大街小巷，在各个十字路口，他们的恶行恶状激起了广大民众的反弹。广大的民众对于他们的恶行恶状已经到忍无可忍的地步了。我觉得这是一个照妖镜，把他们的青鸟的照妖镜都把他们照出他们的原形。照出来了以后，你看他们在伪造假议题、假新闻，然后王义川，然后就充分的利用别人制造的假议题、假新闻，在绿营的媒体里面在那边传播谣言。但是 NCC 视若无睹。NCC 的所作所为只让他自己，更让人民对他的信任度降到最低。那也就是 NCC 其实已经不再重要了，大家也认为这个就是一个已经不具有独立超然个性的一个组织，这个组织只是吸我们人民的纳税钱而已。不过我个人倒对于一些媒体人我有一看法，这些媒体人从年轻时代就跑政治新闻，就跑这个媒体做媒体，不管是做财经的或是做政治的，这么几十年的这些经验，其实他们的尝试判断都会知道，如果内阁要改选要改组，也一定是823之后。对，因为一定是2次罢免完，最终的一个结论才会有这个。但为什么在这个时候要抛出这个话题来？为什么？因为他们的跑政治新闻的经验告诉他们说，台湾人很重视也很在乎人事议题，对于每一次的内阁的改组，尤其是阁揆的改组，大家都会高度关注。但是问题就是一定要到8月23号才会有结果的，这是政治判断、常识判断。但是为什么这个时候挑出来，就是因为2个议题，他们要转移这个焦点。一个议题要转移焦点，就是大罢免、大失败这个问题还在烧，在民进党内部里面还在内斗，还在内讧。因为里面民进党有一个派系，他们认为不应该再继续打到823，曹兴诚都想脱离战场，不再掏钱了。然后还有一些人像赖清德要干到底，所以内部里面有不同的意见。第二个，关税问题，关税问题很明显的是赖清德的重大的失败，一个民进党重大的失败，大家的焦点都放在关税上，所以我觉得他们几位他们是有意的、努力的、试图的要把焦点转移，希望整个媒体都来评论这个人事的问题，大家就忽略了关税的问题了。我们不会上当，我们没有那么笨，所以他提的任何人选，我们都把它当成一阵风，它不重要。民进党谁上台谁下台不重要，我们关心的是现在的关税你怎么解决？台湾的人民未来怎么办？这个才是我们要注意的焦点，不要被这些已经转绿的人带歪了、带偏了。绿了就是绿的，再怎么转
都一样，你还是洗不掉你身上的绿的那些脏的点了。来舰长。现在那我们的曹董啊说要成立组成这个天理志工团啊，那这个志工团呢，我们这样讲啊，我个人只有在那个武状元苏乞儿这部电影里面啊，看到天理教啊，是不是就证明了这群人根本就是邪教啊？然后第二个呢，问到那个 NCC 去哪了？这不用问，其实根本一直都是如此啊，半蓝不半绿。那如此下来啊，只是让这一些官员更让人瞧不起，让这一些机构呢，让人家觉得你的存在没有必要性。第三个，他有关于说这个台中是不是可以领4万块啊？你是不是算错了？应该是4000块吧？那如果是4万块的话，你的数学是谁教的？第一个，数学你不会就是不会。第二个，是不是被那一个一发飞弹拦截率70%，3枚就变成210的那一位将军教的数学，才会变成这个鬼样子欸？所以我们这样讲啊，你这样做是没有用的。另外，我们刚刚讲到这个天理志工团啊，那其实它里面有一个成员啊，那大家叫他英爸。95年飞弹危机的时候，他是在美国跳机逃关的。那这件事情大家都知道啊，你们还敢相信他的话？不过呢，他也没有什么政治智慧啊。他现在要成立一个说什么台湾公民党，好不好？大家下面啊，摇旗子的或拍手的人很少啊。然后他讲说，我们这样啊就有政治影响力了。我请问啊。民众党为什么那个柯 P 被赖清德恨之入骨？因为其实柯 P 他就把民进党的年轻世代整个挖走了，这个才是真正的问题啊。那现在你又要做这种，你要动这种脑筋啊？其实我们这样看啊，你是自己找难看吗？那另外啊，有关于赖清德总统啊，我看你啊，这个现在无论是关税也弄不好，救灾你也不去，你还是回去当你的点主官好了。那之前呢，当点主官的时候不是很称职吗？对不对？点天天清，点地地灵啊。那个我们这样讲，点人机啊，不，当然有啊。我们看到那个柯文哲市长以及黄吕锦如主委是不是被羁押？那另外啊，我们讲说点左二冲，点右耳鸣，然后呢，我们讲到说，南部风灾无人理睬啊，那立委大罢免无人道歉，无啊，对不对？都是这样啊，所以去当点主官就好了。我们看看我们的经济部长，你看到这些灾民的时候，你在后面插个手，这个的那个。肢体语言告诉大家什么？你根本就不在意，你心中没有这一些灾民啊，所以你下去也刚好而已。对，在现在真的点主官当的蛮好的，印象蛮深刻的。好，来，那再来看呢，当然了，我们讲这个点主官，但是国政不能这样子嘛。